最好的兄弟送我一条手串，而我转身就给狗戴上。伤心之后，我回到村里，却遇到了村里的守村人。守村人直勾勾地盯着我的手串看。傻孩子，你被小人做局了！守村人的话让我如遭雷击。手串是眼青送给我的，原本我并不喜欢戴，但兄弟说是他好不容易求来的，能够保平安，我一定要戴着。架不住兄弟的坚持，我就戴上了这个手串。可是自从戴上手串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顺利。反倒是兄弟在我婚后生活越来越好，工作也蒸蒸日上。我听到守村人的话，刚想把手串取下来，就被守村人拦下。爷爷，那我应该怎么办？放心吧，老头子我帮你。我们自己村里的孩子，怎么能让外人欺负了？爷爷，我知道了。他让我回家好好休息一晚，明天就去找眼青。回到家之后，我压住恨意，给眼青打去了电话。眼青，你有时间吗？我想要和你见个面。旺叔，你有什么事情吗？你也知道，我刚刚拿到了大厂的工作，现在公司离不开我，我暂时走不开。眼青，你给我的手串好像坏掉了，我就是想要问问你手串还能修好。如果不能，我再重新买一个吧。旺叔，你怎么回事？我把你当兄弟，你怎么能把我送给你的东西弄坏呢？好了，我明天就去找你，你放心好了，我能修好手串。听到这我已经明白了，急匆匆的去了村里守村人住的地方。他看到我过来，用浑浊的眼睛看了我一眼。孩子过来坐，你放心好了，有我在不会让人伤害你的。以前不是你们的话，我都活不到现在。村里人对我有恩，我自然要护着村里人，以后可要看清楚谁是好人，谁是坏人。闻言我急忙点头道：爷爷，他明天会过来，我跟他说手串坏了。好，我知道了，你放心，爷爷会帮你的。或许是守村人的话起了作用，回到家之后我很快就睡着了。等我醒来的时候已经是第二天了。与此同时，眼青的电话也打了进来。旺叔，我已经到了你们村里了，马上就能到你家。你那手串坏了也没有关系，我再给你送一个，你那个还给我吧。好，你过来吧。眼青进来的时候就一直死死盯着我的手。旺叔，手串呢？我指了指床头的位置。手串还在我这呢。昨天我去找了守村人，他帮我在手串上弄了个缺口，并告诉我手串不能断，断了我的命就保不住了。但是留下一个缺口却没有关系。旺叔，你也太不小心了。不过没事，我今天还带来了另外一个手串，这个就得给我吧，你以后佩戴这个新的。他说着不由分说的从包里拿出了一个一模一样的手串，想要强行戴在我的手上，而我则是摆了摆手。眼青，这个手串就只是坏了一点点，没事的，还能戴。我也不好意思要你的新礼物，你还是带回去吧。我们是好兄弟，送点礼物给你怎么了？旺叔，你也知道我现在混得特别好，马上又要升职加薪了，这点礼物对我来说根本就不算什么。说着还拉着我的手，强硬的要给我戴上，而我则是急忙摆手一推脱。我们在推脱的时候，我假装不小心的拉了一下眼青的头发，疼的眼青顿时就发出叫声。眼青，不好意思啊，是我不小心。旺叔，你怎么那么不小心？眼青，你也知道我一只眼睛看不到了，刚刚我真的是不小心抓到你的头发的。听到我这句话的时候，他的脸上还带着一丝得意，不过很快就隐藏了下来。好了，旺叔，手串你戴好，我公司还有事就先走了。他说着将手串戴在了我手上，然后才急匆匆的离开。他走得特别着急，甚至连之前那个少了一个缺口的手串都没有带走。我急忙来到守村人家里。爷爷，你都说哪怕是我砸了手串都没有用，为什么眼青那么的着急？我连夜收拾好了一切就离开了村子。我本以为哪怕是我和眼青的运气换回来，也不可能这么快他就倒霉。可令人意想不到的事突然发生了。我才刚刚下了飞机，就接到了顾眼青的电话。汪叔，你在什么地方？你怎么不在家？电话里顾眼青显得格外的急切。眼青，我出去旅行了。我笑着说道。我知道顾眼青这么着急的找我，肯定是因为他出了问题，如今他肯定格外的着急。汪叔，你的眼睛还没好，你快点回来。电话里顾眼青急切的说道。我甚至能听到顾眼青的慌乱。眼青，这段时间发生了太多的事情，我想要出去散散心，你放心吧。汪叔，我给你的手串你戴着吗？电话那头顾眼青顿时紧张的问道。我戴着的。你放心好了，毕竟是你送给我的，我肯定带着。从顾眼青的态度我就知道，他肯定是出问题了，甚至已经开始走霉运了。顾眼青显得很急切，还询问我手串有没有损坏。我告诉他一切都安好。眼青，我还有事，就先这样。我挂掉了电话之后就继续游玩。自从妻子出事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出门游玩过了。之前不管做什么事情，我的心情都格外的沉重，甚至提不起任何的兴趣。可是在爷爷将手串给烧掉之后，我哪怕是心情也都好了不少。如今我也有了心情开始游玩，连着玩了几天，我的心情也好了不少。就在这天，我还接到了医院的电话，他们告诉我的眼角膜有希望了，让我回去等候消息。接到这个电话的时候，我格外激动。自从一只眼睛失明之后，我显得格外的不自信。如今终于有了消息之后，我怀着激动的情绪就准备回去。可是我没有想到，我才刚刚收拾好了一切，就接到了顾眼青的电话。汪叔，你在什么地方？电话那头的顾眼青显得格外的激动。我还在外面玩。眼青有什么事情吗？我假装好奇的问道。我知道这段时间顾眼青肯定遇到了麻烦，不然也不会开口询问。而电话那头的顾眼青沉默了良久，忽然出声问道：汪叔，我送你的手串你真的带着？
闻言，我直接出声说道：“你拍个照片给我看看。”电话里顾衍清急切地说道：“手串真的在我手上，拍照片就不用了，我马上就要上飞机了。”我说完这句话，直接就挂了电话。我知道顾衍清是真的急，甚至他已经发现了不对劲了。不过哪怕是如此，也和我没有关系。我给相熟的朋友打去了电话，询问他顾衍清最近的情况。望叔，顾衍清最近不知道为什么遇到了不少的麻烦，他经手的项目被人抢了，原本的升职计划已经没了。另外，听说他那个组的成绩是最差的，他们公司本来就是末尾淘汰制，听说他马上就要被淘汰了。望叔，我告诉你，顾衍清的那个富二代女友也有问题。前段时间我还发现他那个富二代女友到处借钱，我听说顾衍清为了投资那个女友，还借了不少钱给对方，对方的公司一旦破产，顾衍清也会跟着破产。我听着朋友的话笑了笑道：“顾衍清果然是运气很差了。”对此我显得格外的兴奋。顾衍清倒霉，就证明我的运气要回来了。我和朋友说了几句之后就挂了电话，随即就直接坐上了回去的飞机。等我飞机落地的时候，顾衍清的电话再度打了进来。望叔，你是不是知道了什么？顾衍清的声音带着急切，甚至有些愤怒地问道。而我听到顾衍清的话笑了笑：“衍清，我知道什么。”电话那头顾衍清沉默了良久，随即出声说道：“望叔，你在什么地方？我去找你。”我知道顾衍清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找到我，他已经发现了我肯定知道了手串的秘密，如今的顾衍清才会显得如此的急切。不用了，衍清，我在外面玩得很开心，不需要来找我。听到我这么说，顾衍清显得格外的急切。望叔，我真的有事情要找你，你在什么地方？我去找你。不用了，我一个人玩得很开心。我的冷漠让顾衍清沉默了，随即顾衍清急切地问道：“望叔，你是不是真的知道了什么？”电话那头的顾衍清声音都冷了下来。衍清，我应该知道什么？我反倒是开口询问道。而听到我的话，顾衍清沉默了良久。没有什么，望叔，我送你的手串呢？他依旧有些锲而不舍地追问。我知道他大概率已经猜到了，毕竟自从偷了我的气运之后，他的运气就非常的好。如今他的运气急转直下，自然是知道肯定和我有关了。衍清，不好意思，你送我的手串我不小心掉了。我对着电话冷淡地开口说道。而听到我这句话的时候，顾衍清沉默了片刻。望叔，我再送你一个吧。不用了，衍清，你都已经送给我2个手串了，我也不好意思收了。而电话那头顾衍清的声音忽然变得格外的愤怒道：“望叔，我送你的东西，你凭什么掉了？”我笑了笑，我知道如今的顾衍清已经急得不得了，可是这和我有什么关系？抱歉啊，衍清，你送我的东西我不小心掉了。这样吧，我给你发点钱，你就不要生气了。听着我的话，顾衍清顿时就急了。望叔，那是我送给你的心意，你怎么能丢了？我说了再送你一个，你为什么不接受？我听着顾衍清那无理取闹的话，笑了笑道：“衍清，我觉得那手串不适合我就不要了。另外，那2个手串，我就给你发个100块钱的红包吧。”我说完这句话，丝毫不顾及顾衍清还想要说什么，直接就挂了电话。随即我给顾衍清发了一个100块的红包。就在顾衍清还想要和我说话的时候，果断拉黑了顾衍清。我急匆匆地赶到了医院，医生告诉我，我的眼角膜已经到了，可以当天就做手术。我欣然接受。做完手术之后，我被安排在了加护病房。这段时间，顾衍清天天给我打电话，我知道他已经急得受不了了。这天我在医院拆了线，看着我的眼睛已经恢复如初，泪水忍不住的流出。而就在这个时候，我却看到了医院走廊里的身影，是守村人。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告诉你，那个顾衍清已经连续好几天去你家了，他还盯着你。守村人看着我轻声说道。顾衍清甚至在村里打听你父母的坟在什么地方。什么？闻言我顿时就愣住了。爷爷，他想要干什么？守村人拍了拍我的手掌道：“孩子，你放心，有爷爷在呢。对方肯定是还想要窃取你的气运，就想要找到你父母的坟墓，然后把你父母的骨灰拿走，从而算计你。”我听到这句话，脸上满是惊讶，我没有想到竟然还有这样的手段。那爷爷，我应该怎么办？孩子，我已经把你父母的骨灰带回了村里的祠堂，你放心好了，你父母的骨灰在我那很安全。守村人看着我轻声说道。另外，我把村里那头恶犬的骨灰放在了里面，如果他想要算计你，最后他会更惨。爷爷，谢谢你。你爸妈在世的时候对我很好，我自然要帮你的。孩子，你的命很好，很快你就能再度遇到一个关爱你的人，以后好好过日子，等你安稳了再回来接走你爸妈的骨灰。他嘱咐了我几句之后就离开。而在守村人离开后不久，我就接到了墓园的电话。望叔先生，您父母的坟墓昨夜被盗了，就连骨灰都不见了。电话那头墓园的工作人员显得格外的紧张，毕竟这件事太过严重。我们愿意赔偿您的损失，也希望您能息事宁人。我答应了下来，得到了10万块钱的赔偿。反正顾衍清带走的是村里那头发了疯的恶犬的骨灰，如今却被顾衍清带走了。也不知道顾衍清将骨灰带回去之后要干什么。我打了个电话给朋友，询问了一下顾衍清最近在干什么。望叔，你不知道，顾衍清最近回老家了，听说要迁坟，他还说迁了坟之后运气就会变好。我听到朋友的话笑了笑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不再关注顾衍清的事情，眼睛好了之后，我回到了自己家。这栋房子是我和妻子一起购买的。
当时我们还畅想着未来，我告诉他以后肯定会疼他一辈子。当时我满心期待着和他婚后的幸福生活，却没有想到换来的是这样的结果。自从妻子车祸之后，我就不敢在这房子里生活，才搬回到了乡下。如今我才真正的开启了新的生活。我原本想着顾衍清哪怕是签了粉，倒霉也不可能这么快。可是2天之后，朋友给我打去了电话。望叔，你知道吗？顾衍清出了车祸，听说毁容了。电话那头朋友急忙出声说道：他那个女友根本就不是什么富二代，是个小三，骗了顾衍清不少钱，甚至还让顾衍清欠下了好多高利贷。现在顾衍清一毁容，对方就跑了。是吗？望叔，你和顾衍清关系那么好，我要劝劝你。上学的时候我就和你说过，他不是什么好人。自从你出事之后，顾衍清好几次都说你是扫把星，还让我们离你远远的。望叔，你可别被顾衍清给骗了。另外，他现在已经走投无路了，在公司的项目出了问题，公司要开除他，还欠了那么多钱，肯定会去找你。我谢过朋友之后就挂了电话。此刻的我则是笑容满面。顾衍清现在这么倒霉，我自然是开心的。果然没2天，顾衍清给我打来了电话。望叔，我出车祸了，你是我朋友，你肯定会帮我的吧？电话那头顾衍清哭得撕心裂肺。望叔，我那个女朋友是骗子，她骗了我好多钱，我现在还不出钱来了。我听着电话里顾衍清的哭声笑了笑。衍清，这和我没有关系吧？望叔，我不是你最好的兄弟吗？你还说过你会帮我的。电话那头顾衍清的声音带着慌乱，甚至还有些急切地说道：望叔，你肯定愿意帮我的，对吗？我以前真的当你是我最好的兄弟，可是顾衍清，你竟然算计我，就连我父母的坟墓也是你偷的吧？签了坟之后，你以为运气就好了？望叔，你果然什么都知道。电话那头顾衍清的声音凄厉。望叔，你还知道什么？那骨灰不是你父母的，对吗？望叔，你算计我。电话那头顾衍清疯狂地大喊道：望叔，你怎么那么狠心？我是你的兄弟，你怎么能算计我？我听着顾衍清的话冷笑一声：顾衍清，不是你算计我的吗？我妻子死了都是你害的，现在倒霉的是你，而不是我了。顾衍清忽然声音一软道：望叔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只是太羡慕你的生活了，才会想要借走你一点点的运气，我没有想到会这么严重。望叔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现在只有你能帮我，这么多年的兄弟了，望叔，你肯定愿意帮我的吧？我听着电话那头顾衍清的声音冷笑道：顾衍清，我和你再也没有关系了。我挂了电话之后，直接就将顾衍清拉黑。现在的他格外的倒霉，我自然不可能去管他。几天后，朋友再度给我打来了电话。望叔，顾衍清死了，因为拖欠医院的治疗费用没有办法治疗，最终被医院赶了出去。他去找他那个女友，却被女友奚落，甚至还被女友新交的男朋友暴打了一顿。顾衍清愤怒之下，拉着那个女人一起从楼上跃下，最终2人惨死。我听到这个消息没有任何的波澜，顾衍清已经为自己所做的一切付出了代价，而我今后只会越来越好。